舅舅，你拿回去吧，你拿回去。我才不拿呢，这鱼谁知道是人家钓在这里还是故意丢在这里的，万一拿回去吃坏肚子怎么办？万一这个鱼没有事，不捡回去多可惜啊。也是哦。舅舅，你家不是有小狗吗？我们弄点鱼尾巴去给你家小狗吃，小狗吃了没事我们就吃。万一把我家狗吃死了怎么办？那总比我俩吃死了好吧。要不这样，舅舅，让你家狗试一下，如果没事的话我出钱买酒。行行行。舅舅舅，大山，那狗吃了没事，叫钱给我买酒。行行，你把鱼给我，我先回去做鱼。大螃蟹，去吧，干嘛？这个钱交给我，我家狗死了，我去买了。大山，舅妈回来了，鱼煮好了没有？舅舅别提了，那鱼都快做好了，我给倒掉了。舅妈刚才来说你家狗死了。你傻呀，我家狗又不是被冻死的，是被撞死的。